7000多的华为 Mate 30 Pro 屏幕摔坏了，修好需要多少钱？我是修手机的刘哥，今天的话来看一下这台苏州粉丝寄过来的华为 Mate 30 Pro。这台机子可以看得到，内外屏的话已经是全部摔坏了。接下来我们看看粉丝的纸条是怎么说的。粉丝说：你好，我手机内屏坏，其他正常，和你订的是15号手机屏。接下来给大家点亮看一下15号瑕疵屏的话效果到底怎么样。这一片的话就是15号瑕疵屏，我们可以看得到瑕疵位置的话，在白色页面要明显一点点，在屏幕的左边这里有几颗很小的这个小黑点，有5、6颗的样子，其他位置的话都还是非常的完美。然后我们测试一下看看，触摸的话也是正常的，没有任何的问题。屏幕的话都是全新全颜的。接下来的话就马上安排维修，维修的过程的话就不给大家展示了，修好了之后给大家看一下整体的效果到底是怎么样。手机已经装机完成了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效果还是比较 OK 的。屏幕的边缝的话都是经过了2次封胶，没有任何的缝隙。然后指纹识别这一块也是非常的灵敏。瑕疵的位置的话，在白色页面要明显一点点，在屏幕的左边有几个小黑点，其他位置的话显示都是非常的完美。然后触摸这一块的话也是非常的灵敏，没有任何断触或者是说不触的地方。像这种屏幕的话，后期使用的话也是非常的稳定，不会有任何的问题。这一片的话就是更换下来的坏掉的屏幕总成，手机的话也就完美的给它修好了。你们觉得我换的这个瑕疵屏效果到底怎么样？